你从你个人觉得拿了 Tenure 之后有什么感觉吗？就是我觉得可能心态上面坦率说还是有一点变化吧。我觉得能给了我一个机会开始重新思考过去这些年做的东西，体会就是可能就是活在当下吧。一方面我们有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的野心，你想有做一些有 impact 的事情，另一方面就是这样的，就是比如说我今天死掉了，可能就是我最近的就 family 的人会伤心，其他的人对吧，就是可能会参加一下我的追悼会，然后第二天就该干嘛干嘛了，这世界该怎么运转就怎么运转，就是就我觉得当你意识到就是每一个个体生命的渺小的时候，我们现在这个求贤若渴，所以我们现在在使劲的 actively 的招人。如果你有兴趣来上节目分享你的个人经历，欢迎联系我，联系方式在下方 show note。 欢迎来到新的一期李丁聊天室，今天我们请到了哥大的教授郑昌熙，他现在在腾讯建立自己的一个研究组。 Hello 昌熙。哎，大家好，李丁好。这个作为很多做 graphics 的这个听众的话肯定知道昌熙的这个背景了，但对于其他 generally 做 CS 啊或者不是做 CS 的人，昌熙你能简短的介绍一下你是谁吗？好，我最简单的介绍就是我曾经是你的 advisor。 对对，我是李丁的博士的导师啊，对，然后除此之外就是我一直在哥大嘛，哥大做其实主要是关于计算机图形学嘛，这个李丁肯定很了解。然后除此之外的话，我们组也做很多别的东西啊，就包括像人机交互啊，然后大规模科学计算啊，然后最近这一两年我们在看这个 nanophotonics 的东西也比较多，就是纳米光学上面的一些东西啊。总而言之，就是以学术研究为主嘛，这是肯定的。对，挺好的，挺好的。对对对，昌熙是我这个 PhD 期间的导师，然后当时我也是你的第一批学生吧，然后当时我第一个学生，不是第一批学生，第一个学生。OK， 当时我记得我在读 PhD 期间，当时你还相当于是 assistant professor 嘛，然后我毕业之后过了一两年，你拿了 tenure， 然后这个我没有经历过你 tenure 之后的这个就是叫什么当教授的经历，你从你个人觉得拿了 tenure 之后有什么感觉吗？这倒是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因为很多人问过我这个问题。我说实在，我当时就是学校给我发 email 说啊，你这个tenure 通过了，就是正式的，完全没有感觉，就我觉得生活没有任何变化，对吧？你该带学生你还带学生，你该就是当教授嘛，因为还得去就是去比如说跟联邦政府化缘嘛，对不对？要钱嘛，你该要钱的还得要钱，对吧？然后该上课了还得上课，就是说从生活方式来讲，其实没有区别。然后但回过头来想，就是我觉得可能心态上面坦率说还是有一点变化吧。我觉得最大的变化就是，就我觉得能给了我一个机会开始重新思考过去这些人做的东西，就 我开始 question 说 why am I doing what I'm doing， 知道我意思吧？就是过去嘛，因为这个tenure 也好，还是别的，就是就学校里面刚开始嘛，就是说你总是想，某种意义上讲总是想证明自己，从某种意义上讲总是需要就多发 paper 啊，对吧？包括我也知道当时给李丁还有很多同学给了一些压力，但就是你发了这么多 paper 之后，开始想。就是这东西到底有什么意义呢？因为坦率说，绝大部分 paper， 对吧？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大的用处，就是因为这个 research 吧，本来也是这样。但是你总是在想，就说research 的意义，就是我花这么十年，甚至接下来的十年、二十年，就这个 research 的意义到底在哪儿？就开始可能开始更多的思考这种哲学层面上的东西，然后还有另外一点，就是可能你想着想着之后，你会发现，就是年轻的时候吧，我包括之前后来也跟很多同学学生讲，就是说你年轻的时候你肯定很在乎别人的想法，而且这东西也是应该的，就很多时候我们说啊，你不要在乎别人的想法，你要做你自己，
但是事实是你不得不在乎别人的想法。就比如说你年轻的时候你要申请 PhD 的吧，你总得在乎你导师怎么看你吧。然后你要找工作，你总得在乎你的雇主，对吧？你工作之后你要升职，对吧？你总得在乎你的老板怎么看你。在学术界里面，你拿 tenure 之前，就现实当中你不得不在乎，比如说这个 research community 对你的工作的评价啊这些东西。对，就我觉得其实在一定程度上，就是这个社会，就是这种社会性导致我们必须得至少在一定程度上 live under the other's expectation。但是拿了 tenure 之后，你开始慢慢想之后，你会发现，因为你有了一定的 job security 嘛，就是说你不用担心，比如学校开除你，就在不犯这种违法乱纪的事情的情况下，你开始慢慢的回归本心了，就是开始想着很多到底怎么样能满足我自己自我内心的这种满足感的东西。我觉得这个是可能是心态上面更大的变化。就我越来越觉得人生可能你前面一部分你必须得就是在一定程度上你得在乎别人的想法，但是你慢慢慢慢的就是人进入中年，就是甚至这一定程度上 establish 之后，我觉得人最终还是要回归本心。我觉得这个可能是就是拿了 tenure 之后开始想这些事情之后的一个最大的个人的感受之一。对，你说这个很有意思，因为我刚好有两点想要加上去的。一个是最近刚好 Georgia Tech 也在公布一些 tenure 制度的改革吧，具体的细节其实我没有太 follow， 因为它没有很官方的文件发布出来，但是之前在我那聊天室的群里，微信群里面有很多同学在那里讨论，他们也讨论到了这个 fear and desire， 他们就是说这是做人的两个基本的一个需求嘛。然后其实你说的这个关注别人怎么看你，包括说别人怎么评价你，其实是 fear 的一部分，然后拿了 tenure 之后是可以就是让你不要那么关注 fear 了，相反的你可以更专注于这个 desire 这个部分。然后所以这也是很多人支持保留 tenure 制度的然后的一个原因吧。然后我自己对这个问题有一些想法，就觉得反正就是，但我觉得 long term 来讲 tenure 制度肯定在美国是在很多这种西方国家是帮助了这个科学的这个发展的嘛。像你说的你拿了 tenure 之后你就可以不用想很多别人的看法，你可以 focus 在你自己想要做什么的一个事情上面。我觉得反是任何的这种 policy 这种决定最终 ultimately 还是取决于人啊，就是这个叫这个就万灵钥匙的答案就是 it depends， 还是取决于不同的人。那有些人就是可能就比较躺平啊，对吧，就 whatever 了。那有些人还是他可能要追求某种意义上的自我满足感的 self actuation。我觉得还是取决于人，但总的来讲呢，就至少这个 tenure 的初衷我觉得是还是有意义的。它就是允许你去做很多可能更 long term 更 bold 的东西，更 audacious 的东西，但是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人吧。我觉得可能因为有些人其实最终还是一个就是说你为什么活着的这么一个哲学话题啊。就是你到底是要追求对人类或者社会的影响，还是追求这个自我生活的舒适？那不同的人不同的看法。我觉得也许我觉得与其讨论说我们要取消 tenure 还是不取消 tenure， 还不如讨论我们怎么样评 tenure， 就是怎么样决定给一个人 tenure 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件事情比你一刀切说我要 tenure， 我就是我要继续保留这个 tenure 制度还是不保留 tenure 制度，我觉得更重要。对对，然后你刚才这个提到这个意义这点，这也回到了我想看下加的第二个 comment， 就是说你说你这段时间也在 rethink 嘛，就是你的这个目的是什么，那你想完了之后这个你的一个暂时的结论是什么呢？我可能当然了，这个东西就是每个人的，首先每个人跟每个人的这个philosophy 不一样，就我觉得没有什么对的错的，或者更高尚的或者更不高尚的东西。我个人的看法只不过就是说我觉得人一个人吧有三部分组成，对吧，一个是你过去的经历，
一个是你将来的这种愿景，还有一个是你当下所体会到的东西。嗯，但是成人就是几乎所有人嘛，都是把你通过过去的经历去展望将来。但我现在体会到很多，包括我自己，包括我观察到的很多人，无论是在生活中还是在做 research 的过程当中，都可能太多的纠结于过去发生的事情，然后而去担心，过度的担心将来将要发生的事情，而搞忘了当前。所以我感觉最大的就是体会，就是可能应该更多的 live at the moment， 就是活在当下吧，就是去体会生活中每件事情，体会人生当中，就是我们就是跟学生做的每一个 project， 就这个过程。我觉得可能现在更倾向于这种东西，而不用太在乎说我一定是不是一定要去发个 SIGGRAPH， 或者说实在话，这个 SIGGRAPH 这个你也发了这么多年，也知道这个东西都是有个 recipe 的，你就对吧？你发了那么多之后发个 paper， 就跟那个谁说的一样，你任何一个 idea， 你总是可以把它变成个 SIGGRAPH paper 的，基本上，所以我觉得这个过程可能就是。越来越，对我来讲可能越来越重要。OK， 然后对，其实这个我听起来有一点点 abstract 了，我并没有太，因为这个你有具体一点的例子，比如说应该举到这个关于 SIGGRAPH 的例子，但就是有没有其他一点就是更 concrete 的？就是比如说我们做一个 research 的，我们的 research project， 对吧？很多时候，包括我自己之前，对吧？我承认，然后包括我看到的很多这个圈子里面的一些人，他们就特别在乎说，我怎么把这个 idea 给 spin 了之后，就能变成篇 SIGGRAPH paper 啊。很多时候很在乎说这个 reviewer 会怎么想啊，所以有时候我会把结果给弄好看一眼啊，怎么样？其实这种心态其实 ultimately 就是在想我这个结果会怎么样，一切都是以结果追问的。但我现在越来越体会到，就是说其实没有必要了，就是最终你只要你自己有一个这么一个 bar， 然后呢你觉得你这个寻找这个 solution， 就是寻找这个 paper， 就是你因为你 research project 很多时候是有个问题嘛，有个问题，然后呢你想寻找这个 understand 这个问题，然后寻找这个问题的答案，所以我觉得这个 understand 这个问题的过程，然后一步一步的去决定怎么样做实验，对吧？怎么样去做理论的推导？我觉得这些东西应该是更 focused。东西可能确实说的有点悬啊，但是其实 ultimately 就是可能心态上的变化，就是想。我记得这个前段时间我还在就是这个当然可能扯的有点远啊。前段时间我在这个就是跟他们朋友讨论说这个。看到这个印度很多印度的这个人在美国的公司里面做的比较好，然后大家在想为什么吧，各种各样的理论，然后我自己有一个理论，然后我就是发现就是他们很多就是印度这个文化里面有一套这种哲学的东西，然后我就去稍微研究了一下，然后呢我就听到有一个人，一个印度的所谓的先哲吧，讲了一句话说，你这个应该用身体去思考，而不是用大脑去思考。就我开始不明白这到底什么意思，然后后来我才慢慢体会到，其实所谓的用身体去思考，其实就是说你应该多体会，就多体会这个过程，比如说这个做 research 的过程，就是你碰到了问题，解决问题的这个过程。而不是去就是纠结于这个结果应该是什么样子。我现在可能更倾向于这种心态吧，应该。这个有点意思，对这个哲学观点我还没有听到过，很有意思。嗯，对，然后我们对这个话题我们可以先聊到这里，然后下一个我想聊的就是因为现在你在腾讯嘛，然后之前的
一年你应该是在准备这个 sabbatical 去哪里这个过程。然后对于教授去 sabbatical 的话，像你当时的话，你有 哪些考虑呢？对，就是这个，首先我现在是因为那个 sabbatical 嘛， sabbatical 的话可能有些观众不一定知道这个 sabbatical 什么意思，发现这个 sabbatical 意思就是美国的，这应该是美国的大学吧，欧洲好像，我不知道欧洲有没有这样的，但至少东亚的学校好像没有，像日本啊都没有这种东西。就是 sabbatical 就是说你在学校待了六年，其实严格来讲是教了12个学期的课之后了，你可以选择有一年离开学校，学校允许你去做 whatever you want， 比如去公司里面任职，或去 startup， 对吧？或者你自己待家里面写书，或啥都不干，然后带娃都可以。对，然后我现在是在腾讯，其实严格来讲是 Tencent America， 就是是一个美国公司，只不过是就是它 owned by Tencent， 就这么一个地方。对，然后说到那个选择的话，其实就标准的选择其实差不多也就那些嘛，跟我觉得跟所有的 professor 最后就是尤其是 CS 的 professor 可能都差不多情况，就无外乎就几种嘛，一个是你去一个公司的 industry research lab， 或者你去自己去开一个 startup，再或者你去某个学校的另外别的某个学校的某个实验室去 visit 一段时间，再或者就待在家里面写书，对，差不多一般来讲，据我所知，就这么去选择。当然，我也听说有人还去什么非洲支教啊，对吧？干这种事儿的也有。对，然后你刚才说大概四大类，然后当时你有考虑四大类吗？还是说你考虑了其中的一些而已？对啊，我当时其实选择还是挺多的，就是我觉得这几个选这些说的这些选择，可能写书就没有正儿八经的去考虑过，但除此之外，这些选择我都还是考虑过的吧。然后最但这里面有很多因素啊，对吧？就包括疫情，然后因为疫情来了，你不能去，就是不能就是大规模 travel。然后你就算去的某一个地方，然后呢，大家绝大部分时候也是大家也是 work from home， 你也见不着面，对吧？各种各样的原因，最后就是因为种种因素，这个叫综合考虑下来，就最后决定就是在腾讯。对，然后现在腾讯做什么呢？现在腾讯是这样，就是腾讯在腾讯 America 应该来讲。在这个纽约开了一个，就是新开了一个实验室，然后做就是这种research lab， 但是就跟所有的 industry research lab 一样的，就是说它有一些就将来公司想要实现的 vision， 然后在这个 vision 下面呢，有一些可能技术性的问题或者技术性探索的任务，然后他们希望有通过一个实验室的方式来探索这些新的技术。对，所以我现在就相当于在那儿build 这个 lab，build from scratch， 对，基本上从零开始。对，然后那相当于跟你在，就是跟你8年前，就是多少年前，快10年前了吧？我记得你加入哥大快10年了。对，跟你10年前 build up 哥大的这个 lab， 现在你在公司又从零开始 build up 一个 lab， 这两个有什么不同吗？对，首先这也是我当时他们。就是腾讯的人来找我，跟我说这个事儿，我觉得比较有意思的地方，因为就是相当于这个过程，就 build a lab from scratch 这个过程，就是我之前走过一次嘛，这个里面肯定有很多坑，对吧？这个你也肯定也知道的，可能就有很多坑，有很多做的可能还相对比较成功的地方，也有很多做的，就回过头来看，可能可以做的更好的地方，就带着这种。经验和一种就是想再试一试也许会做得更好的这种心态吧，然后我觉得就这件事情比较有意思。然后你说要说这个在公司里面的 lab 和学校 lab 有什么不同的话，当然这个还是有可以从好几方面来讲。可能第一方面我觉得就是学校里面的 lab 呢，它就是肩负着一个就是培养人的这么一个
就培养学生的这么一个任务，对吧？像林从当时的刚毕业的学生到现在都在 Adobe 做的这么好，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欣慰的过程。但是公司里面可能更多的是你 leverage 你招到的人，然后更多的 leverage 他们的 expertise， 他们的这种 collective creativity 的这么一个过程吧。就当然公司里面他这个 research lab 里也有这么一个培养的过程的，也有这么一个让大家career development 让大家变得更 mature 啊，这样的一个过程。但我倾向于就公司的 lab， 我更倾向于把它想成一个机器，就是我有一个 vision 说这个机器应该长什么样子，然后呢我就去找螺丝钉把这个机器给装起来，这么一个过程。学校里面可能真的更像是一个老母鸡带着一堆小鸡，然后把小鸡长大，这么一个过程。啊，对，这是一方面啊。另一方面就是，学校里面的 research， 当然，我觉得这个可能很多时候很多人都会谈到这个问题吧。就学校里面的 research， 毕竟还是更 far reaching， 更就你可能更在乎这件事情，internationally 有没有意义，就是它到底能带来多大的这个新的 knowledge、新的知识或者新的 understanding， 可能不是特别在乎说我这东西短期之内，有没有效果，对吧？比如说我们，就很多年前做的那些声音的东西吧，就一个典型的例子，就是，那个东西。就是我们用声音，就是用计算机，这个李斌开始也做了很多这种工作嘛，就是用计算机去模拟生成声音。这个东西是回过头来看，你会发现它确实就是你想我们想知道这件事情是不是可能的嘛。然后所以很多时候你比如说你的计算量也比较大呀，然后你需要用各种各样的 GPU 啊这些东西的去把它算出来。嗯，不是特别的，怎么说呢？短期之内不是你没法在一个手机上落地啊，对吧？但公司里面的话，这个 research 肯定就是相对来讲更短视一点，就是你必须得至少能看到一个 clear path 到产品里面去的那个一个东西。对，然后所以公司里面的话，可能就跟这个跟 product team 就更近一点，所以你这个 build up 这个 lab 的时候会更多的想一下这个跟 product team 怎么交互啊，怎么 impact 啊，怎么 transfer 到这里面去，然后具体来讲的人员配置上面，肯定你就不光是就是想要这种很 far reaching 很 visionary 的人，你还需要一部分这种能够比如说把代码做的特别特别优化的，然后对吧 GPU 实现特别高效的这种可能偏 engineer 上面的人，就是可能这个搭配起来会更也不能说多样化吧，可能就是重心不太一样，就不 so far 的感觉。对，你刚才讲的第一个就是这个关于学校，是从你的比喻是从小鸡培养成一个成年的一个过程，然后公司可能像是，但是你忘了用了什么，好像是说一个build的一个机器，对，一个机器的一个元件的一部分。这跟之前那个凤小也是腾讯北美那个西风说的有点像，他说那个学校是教书育人的一个地方嘛，然后公司可能是要做事情的一个地方。然后我感觉这个你们俩这方面的观点有点点一样，我还没有想的特别透了，因为我感觉学校其实公司和学校这两个都有，只是说可能学校 focus 的是让你成长，公司可能 focus 让你做事情嘛，毕竟公司就是请你来买了你的时间，就让你来帮公司做事情的。对，但是我感觉把它想成这样子，不知道会不会对这个员工的实际的这个叫什么成长会有影响。就是虽然大家都知道嘛，我也知道我们只是一个机器中的一部分，但真正把它说出来的时候，我不知道会不会对员工，就比如说你看我其实是在 Adobe 里面，我只是很小的一部分，有我没有啊，这个 Adobe 都会继续卖他该卖的东西。但是当把它说出来的时候，我就感觉那也还是有一点点
就是什么，这个对，就是这个东西怎么说呢，应该说就我觉得还是可能一个自我认知的一个过程吧。就是我其实现在觉得我在 industry， 比如在腾讯中，就坦率的说，我就是个螺丝钉啊，我就是腾讯中大概机器里面的一个螺丝钉而已。然后只是可能我这个螺丝钉负责一个机器，一个大机器里面一个小部分而已。就用他们用那个谁的话说 ，Sri 的话说，就是 nobody is indispensable， nobody owe you anything， 对吧？就当你意识到这一点的时候，你就会意识到，一方面我们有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的野心，你想有做一些有 impact 的事情；另一方面就是这样的呀，就是比如说我今天死掉了，可能就是我最近的就 family 的人会伤心，其他的人对吧？就是可能会参加一下我的追悼会，然后第二天就该干嘛干嘛了，这世界该怎么运转就怎么运转。就是，我觉得当你意识到就是每一个个体生命的渺小的时候，我觉得，对吧？就是这个东西就是个事实嘛，就是对，像我刚才说的嘛，其实是个事实，只是把它说出来的时候让人觉得有点难过。然后对，然后我们说一个可能更 actionable 的吧，就刚才说到了每个人其实都是个螺丝钉嘛，只是可能说在机器里面负责的东西不一样。然后那作为一个螺丝钉在选择机器的时候，就是该怎么选择呢，对吧？我的选择 principle 很简单，就是相对于做什么事情来讲，就相对于你要走到哪里去来讲，与谁同行更为重要。就是跟我觉得这个可以跟我们俩之前交流的时候你也提到过，就是身边的人是什么样子的，就是跟谁一起 work， 我觉得这个可能会对我来讲，就是这就回到就是说就是 enjoy 这个过程嘛，对 enjoy live at the moment， enjoy the moment， 这个想法是一致的。只不过我现在的情况呢，就是在腾讯，因为我是 build up from scratch 嘛，这个 lab 对吧，就是所以在招人这件事情上面可能我的话语权比较大一点。其实这从某种意义上是一个好事，对我来讲就是我可以决定应该就是你想跟谁工作嘛，对吧？对，当然了这只是一方面的，就是这个 within the line， 对吧？然后更大的层面上你还是得跟这个就是公司里面有个 product team 嘛，然后包括我的老板对吧，就公司里面的老板，学校里面没有老板，公司里面老板，然后公司里面同事，这个就是你还是有就这样在更大尺度上还是有这样的一些人。但像腾讯这种大公司对吧，包括像 Google 啊这种大公司，包括 Adobe， 你肯定就是有相当大一部分人跟你没啥关系对吧。我就说可能跟你比较近的这些 team 的人，就是不是对我来讲，比如说是不是 open-minded， 是不是就大家都是理性的，不掺杂感情的去，就尽量不掺杂感情的去讨论一些问题。然后我觉得就是还有大家的 vision 是不是类似的，我觉得这些东西可能会对我来讲更重要点。了解。然后那你这个，你刚才也提到了，就是在学校没有老板嘛，在公司有老板，那你这个对你与这个每天的工作或者说你的这个研究有什么样的影响吗？So far 我觉得还好，因为在公司里面虽然腾讯对吧，虽然我有老板，但是这个他隔得很远对吧，天高皇帝远。然后呢我当时入职的时候也好跟他们讨论了一下，就说只要大的这个 vision， 大的 vision 跟这个老板或者公司的 senior management 的 vision 是一致的，然后具体怎么操作的话可能自由度还是相对来讲比较大嘛。具体怎么操作，就比如说individual project， 就我们做什么样的 project， 都基本上是我们这边自己决定的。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讲，其实跟学校里面差别不是很大，只不过就是你选择做什么事情的时候，
就选择做什么具体的 project 的时候，可能我会先去跟这种我的老板或者公司的 senior management 先通个气，然后看看他们的看他们的反馈，因为并不是所有的 project 就是至少 intellectually valuable 的 project 在 commercial 上面都是就是不是 commercially 也是 necessarily valuable， 你知道为什么？所以这个，然后我在就是商业价值啊，包括商业模式啊这些东西上面，就相对讲我肯定不是，我就不懂那么多了，对吧？所以我觉得跟他们这种沟通，包括跟他们向他们学习，也是有必要的，在公司里面。这个的确是这个天高皇帝远，然后给你足够多的自主性，这个的确会对你建组会比较有帮助。然后对，我看到我的这个 producer 在后面加了一个问题，就是大家很多可能听众都知道腾讯有一个赛马机制嘛，很多包括游戏也好呢，其他研究组也好，都会有 A 组 B 组甚至 C 组 D 组，然后选一个最好的出来嘛。然后那像你的这个研究组在腾讯北美在做你刚才说这种研究开创性的事情啊，技术这种探索的，会有其他类似的组跟你做一样这种竞争的东西吗？对，这个我可能可以稍微给大家一点点 background， 就是我们做的事儿大概是什么，然后在这样的一个 background 前提下再说竞争这件事情。我们其实一个 high level 上面，就是我们想做的，我们要在腾讯这边做的事情，就是说一个 high level vision， 就是说在将来这个所谓的 visual computing 嘛，或者叫 content creation 嘛，就在腾讯来讲可能就是游戏，对吧视频，对吧，这些东西算 content， 就用来消耗大家时间的东西。这个东西的就你分成两部分看嘛，一部分是所谓的计算，对吧，就是渲染，对吧，就是物理模拟，对吧，各种各样的特效，然后音效这些东西。然后另外一个东西是交互 interaction， 就包括你跟电脑的交互，对吧，手势识别，然后各种各样的，包括你的VR 的眼镜这些，就是一个很，我觉得这一点我还是比较认的，就是一个很清晰的趋势是说计算和交互这两件事情会越来越分开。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的交互将会越来越多的发生在你的本地上面，你的 wearable device 上面， mobile device 上面。然后你计算的话呢，尤其是这种高质量的计算，会越来越多发生在 cloud 上面。然后中间是通过这种越来越宽的这个带network， 比如说 5G 啊，甚至将来这个 6G 把它连起来。我觉得这个趋势是很明显的，就你如果看这个这个 cloud gaming， 对吧，就是看这个包括现在这个所有人都在说的，然后大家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这个 metaverse， 其实这个套路都是一个套路。所以我们这边要做的事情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框架下面去重新思考这个graphics 的一些引擎。那比如说你做渲染的时候，你怎么样做这个 cloud based rendering 或者 cloud client 这种hybrid 的 rendering 啊，包括这个 simulation 也是一样，就动画生成也是一样。所以我们这个 lab 它就在做这一方面的探索，就是可能更面向将来的技术的。所以回到你刚刚说的这个竞争的问题，首先据我所知，在腾讯内部应该可能没有特别多的组 specifically focus 在我们想做的事情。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讲，还好。但另外一个方面讲，就是我关于竞争这个事儿吧，我记得之前我跟就李丁还在这边的时候，我也表达过这个观点。就我觉得 research 其实 ultimately 跟 sport 很像，就跟一个体育运动很像，就这个东西是竞争是难免的。就算你不在就是公司 within 一个公司这个 organization 内部竞争，也得面临，对吧，腾讯也得面临跟 Adobe 的竞争，对吧，还也得面临跟比如说像 Disney 的竞争。我觉得这种从这个意义上讲是好事了，就是你没有竞争你没办法 inspire from， 就是 inspire each other。
所以我觉得就是我不惧怕竞争了。我们这个李丁也知道，我们之前就是在哥大的时候，我们大部分时候都是我们 scoop 别人，比较少的时候是别人 scoop 我们，对吧？所以还好。对，然后其实你刚才说到这个研究跟 sports 类似的关系，其实我是忘了我们之前跟我聊过这个话题，但是我非常同意这个观点，就好像每个公司都在做，好像在做很类似的这种 research 一样，并不是说别的公司跑得很快，我们公司就不跑了。正因为别的公司跑得很快，证明了可以做，那所以我们也得复现啊，然后看看对我们公司的这个产品框架里面有什么可以应用的。如果我们只是说完全依赖于别的公司做这种事情的话，我们其实很多时候并不懂背后的这些内涵啊，然后很难像你说的，比如说高效率的运用到你说的这个云端和这个 cloud and client base 的这种架构就很难。所以说哪怕别的公司在做，自己的公司也得就是对 re-implement 也好呢，还是这个自己去 explore 也好，都得做。对，就是很多时候我觉得一个公司做一件事儿，它其实你可以把它分成两类，一类是所谓的战略进攻型的就是项目，一类是所谓的战略防守型的项目。所以战略进攻就是你想这个公司它想不断的去 expand 它的这个商业边界嘛，所以呢它想 explore 一些新的领域。而另外一个所谓的战略防守型，就是别的公司在做，我要是不上这个船，对吧，将来这事儿要是就是 take off 了，那我就被挤下船了嘛。为了不被挤下船，我就算砸之前亏之前要保持一定的 momentum， 这就是所谓的，在我看来就是所谓的战略防守型。那比如说 cloud gaming， 回到 cloud gaming 这件事儿，你会发现，对吧，就比如说 Google 做了之后，好多好多公司都在做，包括微软也在做，然后 NVIDIA 据我所知也有一点一个小的一个团队在做嘛，然后国内嘛，腾讯啊、网易啊，这都在做嘛。就这个东西，就是你可以说一定意义上讲，他们就是在做战略防守。了解，了解。对，然后看看啊，对，还有一个我想问的问题是在你节目一开始的时候你也提到嘛，现在你是在腾讯相当于一年的 sabbatical， 你看一年过了一半不到嘛，然后那你之后是打算比如说在腾讯就做完这一年就走，还是说你要打算长期的接着做呢？因为你说了很多这些 vision， 包括你这个建组来说嘛。对，刚才我们有个话题其实没有聊到，就是说你建组的这个的现在的这个有什么感想，就是建组扩张的很快呢，还是说还是比较一步一步这样子打的基础这样子的，因为这个也会影响到你说在这里做多久嘛， 对吧。我现在的观点很简单，就是我会把这个 group keep 很小， until 直到我能证明这个组的价值，就在没有证明，就是说白了就是没有商业输出之前，我不会把这个组弄得特别大，因为我觉得，因为你想这个公司里面他给你这个。这么一个建这么一个 lab， 它是像这个 lab 又不盈利，对吧？东西就是往里面砸钱嘛。所以从那你怎么？所以我从 direct 这个 lab 的角度来讲，一方面我肯定要考虑产出，但另外一方面，我觉得这可能跟倒是跟学校很不一样的地方，就刚刚刚聊了，就是你得考虑这个 lab 的这个公司里面的 sustainability， 就是说白了就是它能持续多久。你不希望说你招了一堆很志同道合的同事，对吧？有很多年轻人把他的职业生涯的初期都交付给你，然后搞了两年，然后这公司被这个 lab 被关了，对吧？然后我想这对于所有人，尤其是这个 lab 里面的所有人都不是一件好事。所以这个是我可能就是我觉得跟学校里面不太一样，然后呢也是相对来讲比较小心的一件事。就是这个 sustainability。 那 sustainability 想从 senior management 角度来讲，就是投入产出比嘛。当你的投入产出比很高的时候，就投入除以产出很高的时候，那他就不把它关掉了。投入除以产出比较低的时候，他才 就很 happy 嘛。这里我们暂停一下，一般我们说的投入产出比是越高越好的，因为计算方式是
每投入一个单位资金我们可以获得多少的回报，这个回报是越高越好。但是这里昌西描述的计算方式和传统的计算方式刚好反过来了，所以是越低越好。我自己剪辑的时候有一些困惑，所以查了一下，希望能够解除大家的疑惑。所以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刚刚你说的这个 size 的话，就是在我觉得在我们能 prove 说我们这个投入产出比很低的之前，我们都会把这个 size keep 很小。嗯，当然这意味着就是可能招人会更挑剔一点，就是不会就是那么 aggressive 的去像某些其他公司一样，那样去招人。嗯，对。然后关于第二个问题就是你说，嗯，就是将来的打算的话，嗯，我只能说就是，这个 who knows about the future 对吧？那这个如果我发现我不是特别胜任这件事情的话，如果我发现我这个可能更适合这种学术界这种天马行空式的 research， 那可能也就对吧，就这就是个 short term 的一个 experience 对我来讲，或者一个 short term 的 adventure。 但如果就发现哎这个事儿还是值得，至少有希望能看到它就是 potentially take off 的这么一个希望存在的话，那对啊，就是这个后面有很多其他的这种可能的方案对吧，其中一个方案就最 aggressive 的方案就是说我离开学校，离开学术界对吧，就直接在工业界。我 personally 并不觉得就说一个藤校的 professorship 是一个多么了不起的事情。我 personally 也觉得其实也就是只是一个 job 而已，另外一个工作而已。就我并不觉得说一个藤校的 professorship就一定比工业界的比如说一个 manager 更高尚呀或者怎么样子。虽然我知道有很多就尤其是 humanity 的一些 professor 会真的会这么想。但就这是其中一个可能，就是离开学术界。另外可能就是比如说其他的professor， 就是你会看到他们也有这样的 arrangement 嘛，就是可能一半的时间在学校，一半的时间在工业界，对吧？像好多 vision 的老师都是这样的，这也是一个 potential 的安排。当然这样的话也就是有很多 trade off， 你还要考虑到，对你学生是不是真的负责，然后你多少时间在花在学生身上，这一系列的东西。我 personally 不是特别喜欢，就是这种。半一半，就是想两边兼顾的这种方式啊，我 personally 觉得这样很有可能就是你变得高不成低不就的那种。对，对，你说的这个的确是了，我也感觉就是这你说的 aggressive 的情况和你说这种折中的情况，我也都见过发生的。然后，的确折中是比较难做好的，可能如果那个教授能力特别特别强，时间管理特别特别强，说不定可以做好。但是大部分的情况就是可能都是学生会比较就是惨一点点，因为得不到足够的这个 mentoring 嘛，在 PhD 期间。对，然后我刚才你也聊到了很多你们 lab 做的这个具体的一些事情嘛，然后在节目的最后这个你想打个广告招招人吗？啊，对啊对啊，这个这是肯定的，对对对，我们现在这个叫啥求贤若渴对吧，就是我们坦率的说，我们现在在这个 lab 的刚刚开始阶段，现在可能才几个人，所以我们现在在使劲的 actively 的招人。虽然像我刚刚说的，可能这个相对而言会比较 picky 一点，就可能标准会稍微苛刻一点。这只是我 personal 的，就我们 personal 想把这个 size 就是 lab 大小 keep 比较小的这么一个这个时候的策略嘛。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我们首先各个方面的专就是researcher 我们都在 actively 招，所以各个方面就是几乎 graphics 所有的方面，当然可能除了这个做 fabrication 做 3D 打印的确实是不太会考虑做，就是像这个渲染，尤其是实时渲染对吧，然后就是物理模拟，然后几何处理，甚至包括现在就是跟machine learning 比较
接近的一些，对吧？比如说像 NERF 啊这些东西，我们都是非常非常就是欢迎大家来申请的。嗯，回头我可以就是发个 link 给你，也许你可以贴在那个下面。嗯，然后除此之外，我们也招实习生，而且实习生是非常非常 flexible 的，可能在这一点上，我觉得我们是在学习这个 Adobe 的模式，就是全年都招实习生，然后就是如果是博士生来我们这边做了实习之后，也像 Adobe 一样，会有一些 gift funding 给这个学校的老师。我觉得这一方面可能就是 Adobe Research 对我们来讲更像是一个老师吧，就是我们想就在实习生这件事情上面，就是几乎是在学习 Adobe 的模式。既然你提到了这一点，那我就要为我们的这个 PhD 同学追问一个问题了。那腾讯做完实习之后，代码可以带回学校吗？还是腾讯的代码？哦、oh, ，research project 我们是就是 open source。OK， 那这点是跟 Adobe 是一样的。OK， 那是可以的，因为这个很多会是可以进到你的写到你的 thesis。OK， 那这个。对，因为并不是每个公司的这种，特别是偏产品实习的这些大厂的话，会比较不能够把 code 带回学校。哦，对对对，可能我需要 clarify 一下，就是 research project 的 research code 肯定是这样的，你包括可以在 GitHub 上开源没问题，但如果就是有一部分东西要进到产品里面，那是另外一回事。是，对啊，就是欢迎大家所有就是各种各样的具有各种各样方就是研究方向的同学，无论是你是现在在读的 PhD 的同学想要来找实习的，还是这个就是已经毕业了之后的想要找 full time 工作的，都欢迎。对，而且我们还多说一句了，就除了这个同学 graphics 面，我们也对这个 HCI 这些这方面的同学也挺感兴趣的，也就是比如说偏一点点硬件的，就是这种sensing 啊，传感器，就是叫啥，传感器啊，这个叫感知啊，然后还有就是就是 human device interaction 啊，这些方面我们也都感兴趣。可以可以，那到时候反正上期你发几个那种招聘的 link 给我，我都放在 show note 里面，大家想申请的可以直接申请。那谢谢长熙今天来跟大家的分享。OK， 好的，好，拜拜。拜拜。下期节目里，我和佳明讨论了他十年前在南方科技大学这所当时刚刚建立的大学就读的体验。以我们各自的本科体验为起点，我们延伸讨论了我们对本科教育的一些想法。对这个话题感兴趣的听众可以订阅。因为我本科是在香港科技大学念的嘛，一个教授叫李泽湘、李泽湘教授他也是大疆的一个之前最早的一个投资人。就是当时会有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风波，就是一个联名信发表出来，然后三位教授去退出这个南科大学。这个公开信他大概是讲了什么东西呢？所以就 push 这一切的进度往前赶，甚至好像什么楼都没建好就想要先把学生招到这样子的。做中学还是学中做这两个的区别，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值得被问出的问题。在过去的50多期节目里，有很多嘉宾都给出了他们公司或者学校的招聘信息，像是招 full time intern 学生等等。最近我也整理上线了李丁求职清单，收集了嘉宾提到的一些职位，包括这期腾讯北美在昌西组里的机会，还有其他在中国、美国的公司、大学里的各种职位，希望能帮到各位听众。如果你有兴趣来上节目分享你的个人经历，欢迎联系我，联系方式在下方 show note。 我最近也开放了少数闲聊 one on one 的时段，各位听众如果有任何想私下聊天的，欢迎 book 一个时段。李丁聊天室播客节目在各大视频平台和播客平台皆有发布，包括 YouTube、 哔哩哔哩、 Apple Podcast、 小宇宙、 Overcast 等等，欢迎点赞、评论、分享、订阅。官网李丁泽宇.com 还有更多内容，我们下期再见。